就足球篮球是格子行，就节目组说你是前辈，来把郭艾伦周琦妈妈行。哎呦，我真是，他们能差成什么样，能让中国足球，能让中国足球来拯救他们。哎，真没想到，哎，足球，哎，足球还能鞭策别人的一天了。怪，真的怪。就你别以为我篮球不熟悉啊。19年世界杯，哎呦，我看了打波兰那场，还剩7秒，我想赢定了，我就上个厕所，还没出来，就听到哦的一声，我想赢定了，我提着裤子出来了，结果平了。咦，怎么平了？就我很自责，都怪我，上什么厕所呀？不，真的上什么厕所？应该把周琦让周琦上个厕所。那么重要的比赛，哎，那么关键的时刻，周琦你怎么就能把球传没了呢？你这个篮球是在哪儿学的？传媒大学吗？但是周琦在火箭每天跟外国球员打球呢，也学到了不少经验。其实打波兰那场大家不该怪他，当时周琦站在边线满脑子都是火箭队学到的那些先进经验，把球传给外国球员才能赢。我说实话，我开始看他那个态度其实很生气，后来其实大家，我教大家一个思路，就你看换个思路去看球就很开心，你会发现这个人境界很高，就别人都争来争去的，只有他不争不抢，不喜不悲，球打得大彻大悟的，一场球打下来，一花一世界，一分一篮板。姐，你那么高又那么瘦弱，跟个面条一样，我觉得你就不应该去打篮球，你应该去那种刚开业的超市门口、大卖场门口，演那种气球人。鸡蛋灌饼买一送一。我一直搞不懂这个群体，范志毅的前妻是空姐，周琦的老婆也是空姐，你们打球的怎么都喜欢找空姐啊？你们是上了飞机就想谈恋爱吗？对不起，我去。空姐说：“先生，小桌板收一下。”郭艾伦说：“Yes, I do。”周琦说 ：“I have to。”什么意思呢？波兰语的我爱你。哎，我作为教练啊，看周琦打球啊挺着急的啊，天赋特别好，但是吧这个态度差点意思，在场上呢也不主动跑位，球来了也不使劲打，球溜了还无所谓，这球打的吧跟渣男似的，哎，不主动不拒绝，我还不负责。你说好不容易去趟 NBA， 让你上场了也不好好打，这哪怕是垃圾时间啊也得好好珍惜这个机会。垃圾时间什么意思？用杨丽的话说，这就是男人的时间，要打得男人一点硬一点，是吧？上去叉着腰溜达，球没进你不抢，球进了你鼓掌，你是教练呢。开个玩笑，开玩笑。其实范志毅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球员，他除了打架骂人脾气差，几乎没有任何缺点了，是吧？其实范志毅的脾气也没有那么差，他就是心直口快，比他口还快的是他的拳头。我真的不知道范志毅为什么那么爱打裁判，就是我就感觉范志毅就是他就会觉得，就裁判嘴里那个哨，
对范志毅来说就是个冲锋号。裁判一吹哨，范志毅进攻。你是知道国家队是有多多厉害啊？哎呦，我确实不知道国家队厉害啊！你踢的都是啥国家呀？你们不说、啊，我还不知道这些国家队这么厉害呢。你以为我知道啊？我也是第一次碰到他们啊。也是。